怀孕7个月，我做完产检，在回家的路上眯了一会儿，结果一觉醒来，肚子里的孩子离奇消失了。子明，我的孩子呢？孩子去哪儿了？睡懵了，你又没怀孕，哪来的孩子？你说什么？我老公说我从没怀过孕，我不相信。我冲回医院，但他们却说我的孩子呢？我刚刚在这里做的产检。女士，您刚刚在医院做的是全身检查，不是孕检，不是孕检。这位家属，我从来没见过你。不可能，你们都在撒谎！我要看门诊记录。夏女士，我们调查了门诊记录，半年内都没有您的产检记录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怀孕了。你妈来了。妈。妈，你一定记得我怀孕，对不对？你快点告诉他们，我肚子里有宝宝的。闺女，你从来没怀过孕啊？你从来没怀过孕，你是不是备孕压力太大了？要不咱去精神科看看吧。所有人都说是我疯了，我根本没怀过孕。但是孩子在我的肚子中一天天长大，那种血脉相连的感觉，我怎么可能搞错？宝贝，你在哪儿啊？妈妈找不到你了。最终，我因失去孩子被逼疯，在恍惚中失足坠落。您刚刚在医院做的是全身检查，我从来没见过你。都没有您的产检记录。你从来没怀过孕啊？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该起床了，今天产检可不能迟到。再一睁眼，我回到了产检这天。孩子，我的孩子还在。怎么了，老婆？怎么一醒来就哭了？结婚以来，贺子明对我温柔体贴，有求必应。朋友们都说我上辈子修了天大的福气，才遇到他这个24孝好老公。可上一世，当孩子消失时，他却和其他人一样，一口咬定我从未怀过孕。老公，你会背叛我吗？当然不会了，怎么突然这么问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老公，我还能相信你吗？没什么，就是做了个噩梦，梦见你背叛我了。傻瓜，梦都是反的。你现在是孕缓期，容易胡思乱想。别怕，老公在呢，我会永远保护，永远忠诚于你和我们的孩子。老公，身体不舒服，今天不想去产检了。不舒服？就是没休息好，我再睡会儿。行，那我取消一下预约，改到3天后，周3也是白医生坐诊，好不好？好。你好好休息，我去给你炖点汤。我切切实实的怀孕了，这一切都不是幻觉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保护好我的孩子，不让上一世的悲剧重演。上一世孩子消失后，我回来找过这些孕检报告，全都不翼而飞了。这次，我要把证据牢牢抓在手里。喂，妈，我一孕傻3年，我都忘了我怀孕几个月了。你这孩子7个月了呀，马上就要生了。对，7个月了，谢谢妈。老婆，安神汤熬好了，趁热喝。老公，先看镜头。上一世孩子消失后，我手机里的照片也全都不翼而飞。不行，我要留下更多的证据。老公，我们去拍孕妇写真吧，再把婴儿房布置出来。好，只要你高兴，老公这就去安排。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想看看宝宝的房间了。好。写真馆有底片，母婴店有消费记录，婴儿房有实物。这一次人证物证俱在，连婴儿房都布置好了。我倒要看看，到时候你们还怎么狡辩我的孩子不存在。哟，肚子这么尖，8成是个大胖小子。
男孩女孩都一样。要是男孩，我俩一起保护妈妈；要是女孩，我保护他们娘俩。你老公对你可真好。上一世，他们说了同样的话，一字不差。女士，您刚刚在医院做的是全身检查，不是孕检。护士姐姐，我第一次怀孕，想记录一下历程，等孩子出生了给他看。我们合个影吧。好啊，留下合照，看你到时候还怎么狡辩。孩子发育的不错，就是头围稍微大点，妈妈要注意控制一下饮食啊。这位家属，我从来没见过你。医生，谢谢您。我第一次当妈妈，想做个 vlog 留念，能跟您还有屏幕上的宝宝合个影吗？所有人看起来都没问题，那我肚子里的孩子上一世到底是怎么无缘无故消失的？今天怎么这么兴奋，到处拉人拍照？第一次怀孕嘛，想多留点纪念。上一世就是在车上睡了一觉，醒来后孩子就消失了。这一次绝对不能睡觉，绝对不能按原规矩走。老公，我不想回家，我想去吃火锅，去市中心那家最火的那家。好，都依你，家里你最大。只要去人多的地方待着，不睡觉，一定不会有意外。您先吃点零食垫垫肚子，免得饿坏了小家伙。谢谢。上一世我是在下午5点左右醒来，发现孩子不见的。现在已经6点多了，孩子还好好的在我肚子里，我成功了。看你今天折腾的，来，先喝点水润润嗓子。服务员，点餐。老公，我怎么突然好困？老婆，我怎么突然睡着了？我的孩子呢？什么孩子？老婆，你是不是睡懵了？你又没怀孕，哪来的孩子？我的孩子再次消失了。我怎么没怀孕？我今天明明挺着7个月的肚子去医院做了产检。老婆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们今天去医院做的是全身检查，不是孕检啊。又是这句话，跟上一世一模一样。他们就是这样把我逼成疯子，抢走了我的孩子。小妹妹，你记得我对不对？你刚才看我是孕妇，还特意给我拿了零食。这位女士，您在说什么啊？我刚才一直在后厨，根本都没见过你。怎么可能没见过？这个就是你拿给我的，你这人有病吧？莫名其妙。不可能！你们一定看见了，对不对？我刚才是挺着大肚子进来的，我怀孕7个月了。妹子，你进来的时候我就看你衣服平平整整的，哪来的7个月肚子？没看见啊。小孩子讲魔怔了吧？精神不太正常，离远点。老婆，你别这样，大家都在看我们，别闹了好不好？对，我有证据，我拍了照片，还有孕检报告。怎么全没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云云，你最近备孕的压力太大了，都出现幻觉了。听话，我们回家好不好？别跑我！我要回医院，我要去找我的孩子。护士，你记得我吧？我白天来这儿做产检，我们还合了影。是你，我记得你。太好了，你记得我。我今天是不是在你这儿做了产检？什么产检？女士，您白天过来做的是全身检查，不是孕检。您当时情绪就不太稳定，反复问我妇产科在哪儿，我还以为您不舒服。你胡说！我明明做的是孕检。周医生呢？给我做 B 超的周医生在哪里？女士，我们妇产科根本就没有姓周的大夫啊！你撒谎！你们都在骗我！你干什么？这里是检查室，请你出去。周医生呢？他藏哪儿了？让他出来，告诉他们我怀孕了。上午就是他给我做的 B 超。
这女的怎么回事啊？发癫啊！估计是想孩子想疯了，精神出问题了吧？对不起医生，对不起大家，我老婆最近备孕压力太大，精神不太好，打扰大家了，对不起。老婆，算我求你了，咱们不备孕了，没有孩子也没关系，我只要你好好的。重来一世，我还是要重蹈覆辙，还是要被他们逼疯，找不到我的孩子。妈，你来了，我的孩子不见了，你快告诉他们，我肚子里怀了宝宝。闺女，你到底是怎么了？你和子明一直在备孕，但还没要上啊。妈，你在说什么？前天我给你打电话，你还说我怀孕7个月了，我还录了音，录音也不见了。是你删了，对不对？只有你能拿到我的手机，只有你知道我的密码。老婆，你别吓我，你真的没怀孕，我们回家吧，好不好？照片没了，朋友圈没了，连医生都不存在了。难道他们说的是真的？难道我真的疯了？这一切真的只是我太想要孩子而产生的幻觉吗？这不是幻觉，我是真的怀过孕。但是为什么我睡一觉醒来孩子就不见了？他们为什么合起伙来骗我？到底把我的孩子弄哪儿去了？这一次我绝不会让他们得逞。您好，我要报警。女士，你的意思是你怀胎7个月，睡了一觉醒来，孩子就凭空消失了？你怀疑有人偷了你的孩子？对。老婆，你能不能别闹了？如果你真的怀孕了，孩子在你肚子里，谁能偷得走？你要是想要孩子，我们以后再要好不好？是啊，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偷，简直匪夷所思。正常人谁能说出这么荒谬的话？云云啊，你这到底是怎么了啊？别吓唬妈妈啊！警察同志，我老婆最近为了备孕，压力太大了，加上一直没怀上，可能产生了幻觉。冷静，夏文，你必须冷静。如果再像上一世发疯，不仅找不到孩子，还会最终惨死。我没疯，警察同志，我真的怀孕了。睡醒一觉起来，孩子就没了。不是有人偷了我的孩子，还能是什么？女士，你说你怀孕了，有没有证据？这个妊娠纹就是证据。闺女啊，你别大庭广众脱衣服了，妈求你了！你最近为了备孕，天天吃补品，胖了10几斤，肚子上撑出肥胖纹，你不能拿这个骗警察啊！就是啊，胖了也会长这种纹的，还说不是神经病。今天上午我来做产检，就是他接待的我，他还笑着说我肚子里的肯定是男孩。夏女士，您别乱说啊，我根本没说过这种话。您上午明明是来做常规妇科体检的呀。好，你们都可以说谎，但是医院的系统骗不了人。警察同志，我申请调取我的门诊档案，只要查档案，就能证明我今天上午做的是产检，而不是体检。警察同志，怎么样？是不是查到了？夏女士，确实在系统里找到了你今天上午的就诊记录。听见了吗？我就说我上午来产检过。但我们找到的是你的体检记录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！这单子弄错了，我做的是产检，不是体检，我还听到了孩子的胎心。夏女士，这是医院内网直接拉出来的档案，我们不仅查了今天，还查了你近半年内的所有记录，根本没有任何产检信息。听到了吧？你就是自己生不出孩子想疯了，跑来医院发神经。病人家属赶紧把他带走吧，别影响到我们医院的其他病人。老婆，我们回家吧，我带你去看医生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老公都陪着你，好不好？我不回去，我没病，你们都在骗我。监控，警察同志，查监控。我今天上午挺着那么大的肚子走进来，监控肯定拍到了。找到了。你们看，那就是我扶着腰，只有孕妇才会这么走路。看见了吗？肚子是平的，这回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不可能，肚子怎么可能是平的？我的孩子呢？对不起，警察同志，我老婆可能真的病了。病人家属多担待吧，赶紧带她去看医生，别再拖了。一定。
警察同志，你们不能走，监控是假的。对，一定是他们医院伪造了记录，他们联手偷了我的孩子。夏女士，请你说话放干净点儿。我们是正规医院，怎么可能擅自篡改记录和监控视频？再说了，我们全院上下这么做图什么呀？图你是个疯子吗？那我的孩子去哪儿了？你们把我的孩子藏哪儿了？我上哪知道去？明明是你自己想生孩子想疯了，幻想出来一个根本不存在的肚子。你的孩子在你的精神病里。刘护士，对不起，我老婆情绪失控了，没伤到你吧？有病就赶紧治，别在医院撒野。云月啊，算妈求你了，别再闹了，跟子明回家吧。不，我没疯，胎动的触感，听过的胎心，怎么可能作假？一定是医院在造假，他们在骗我。我还有证据。警察同志，我还有证据，我还有照片。我前天刚在市中心的维纳斯影楼拍了孕妇写真，影楼老板亲自接待的我，他们电脑里绝对有我的底片。老板，你还记得我吧？我前天刚和我老公来拍过写真。记得啊，你前2天确实来拍过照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听到了吗？我没撒谎。老板，快把底片调出来给他们看。幸好我有先见之明，留了一套写真。只要警察看到照片，就能证明我没说谎，我真的有孩子。喏，这是你们的底片，还没来得及精修呢。夏女士，这就是你给我们看的证据。不可能，我的肚子呢？我的孩子呢？我来拍照的时候明明挺着7个月的肚子，我的肚子呢？是不是你把我的肚子修没了？你有病吧？什么肚子？你来的时候肚子就是平的，压根没怀孕。修肚子，我闲得慌给你修肚子。怎么可能没怀孕？我没怀孕来拍什么孕妇照？你拍的是夫妻写真，不是孕妇照。你自己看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。怎么会是夫妻写真？不可能，我拍的是孕妇照，这个账本你肯定改了。我改这个干嘛？神经病！不信你问你老公。老婆，咱们来拍的确实是夫妻写真，不是孕妇照。夏女士，现在事实已经很清楚了，你这属于报假警，念在你精神状态不稳定，我们不追究你的责任，请你别再妨碍公务了。难道上一世的事是我做的没有场梦？这一切都是我的幻觉。老婆，别胡思乱想了，把牛奶喝了，好好睡一觉，好不好？子明，我真的从来没有怀过孕吗？老婆，我知道你很想个孩子了，没关系，我们还年轻，慢慢来，孩子迟早会有的，老公一直陪着你。来，乖，把牛奶喝了，好好睡一觉。真乖，你先睡，公司还有点急事，我去书房处理一下。天花板怎么变形了？难道我真的是个疯子？我脑子里的那些记忆，真的全都是我的幻想？那些愉悦的记忆和坠楼粉身碎骨的痛，太真实了，绝对不只是一个梦。如果不是梦，那我的孩子就真实存在过。对，婴儿房那里一定能找到证据。婴儿房还在，婴儿房还在，我就知道我没疯。怎么回事？婴儿床呢？兔子玩偶呢？怎么都不见了？真的是我疯了，全都是我的幻觉，我根本就没有怀孕。老婆，我回来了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哎呀，想给他个惊喜的还没吃完呢。我还在，我没疯，我真的怀了宝宝，是他们都在说谎。
什么孩子？老婆，你是不是睡懵了？你和子明一直在备孕，但还没要上啊。过来做的是全身检查，不是孕检。我老婆最近备孕压力太大，精神不太好。你不能拿这个骗警察呀！把婴儿房所有的东西都扔了，抹除我怀孕的所有痕迹。他们到底要干什么？孩子明明在我肚子里，我不过是睡了一觉。孩子到底是怎么没的？不行，他们布了这么大一个局，肯定不会轻易承认，没准还会送进精神病院。我必须装什么都不知道，把真相一点点挖出来，找到我的孩子。怎么一大早才客房待着？是不是又胡思乱想了？没有，老公，我昨晚睡了个好觉才想明白，确实是这段时间备孕压力太大了。我做了一个很长很真实的梦，还以为自己真怀孕了。对不起，老公。你想明白了就好。看你这2天疯疯癫癫的样子，我都打算今天带你去精神科好好看看了。我没事了，以后再也不会闹了。乖，这样老公就放心了。贺子，你到底对我和孩子做了什么？这一世，我一定会亲手撕下你的伪装，扒出真相。楼主写小说呢，灵异事件吧？肯定是做噩梦了，或者假孕综合征。建议你报警。对啊，短短1个小时，他们到底是怎么把孩子弄没的？老婆，我去公司了，今天有个重要会议，你乖乖在家休息。好，路上小心。他真去上班了，看来今天从他身上找不到线索，还是先去我妈那儿试探一下。师傅，掉头去光明小区。妈，这件衣服你是哪儿来的？妈，这件衣服你是哪儿来的？老公，你看这件好不好看？男宝女宝都能穿。好看，我老婆眼光真好。哎呦，你这死丫头突然出现，吓死我了！这是我给你弟弟家的孩子准备的呀。我弟，他连婚都没结，哪来的孩子？哎呀，你弟弟这个死孩子，瞒着家里偷偷在外面交了个女朋友，人家肚子都大了，都5个月了。5个月了。这么大的事儿，我怎么从来没听他说过？是啊，现在肚子大了，瞒不住了，这才跟我说。我寻思着咱们家也不能亏待人家女孩子，这不赶紧去商场买几件孩子穿的衣服。那什么时候办婚礼？婚礼不着急，等孩子生下来再补办也来得及。不然人家女孩子挺着个大肚子穿婚纱，多不方便啊。弟弟都有孩子了，妈，我什么时候才能有孩子呢？别着急，孩子还会有的。如果我没怀过孕，我妈怎么会说还会有？你干什么？妈，看你累的，我帮你放进衣柜里吧。你去帮我洗点水果好不好？那行吧，放下面的抽屉就行。好。凡是谎言必有破绽，我妈这个屋里也许就有宝宝的线索。房产证？我们家这套老破小不是早就有房产证了吗？市中心的大平层，一套房子首付至少100多万，下墙向来不务正业，哪来的钱？难道和我的孩子有关？你这死丫头，怎么乱翻我东西？妈，市中心的大平层，首付起码100万，你每个月就2000块的退休金，我弟也成天不干正事，赚不到1分钱，这买房子的钱是哪来的？这不是为了给你弟弟结婚用吗？人家女方肚子都大了，结婚总不能没房子吧？我问你，钱是哪儿来的？哎呀，既然你看见了，我就实话跟你说了吧，其实是子明给的。子
子明看着咱们家实在困难，女方又催得紧，就私下给了我一笔钱，帮你弟弟付了首付。这么大一笔钱，他为什么从来没跟我说过？还不是因为你最近精神压力太大了，子明怕你操心，这才千叮咛万顶住不让我告诉你。云云啊，子明对你是真的好，连丈母娘家都这么帮衬，你可得好好跟他过日子。100万，这绝对不是帮衬，而是封口费。我最亲的母亲为了给我弟买一套房，联合贺子明卖了我的孩子。原来是这样，子明他怎么这么傻，背着我默默承受这么多。妈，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们了。你想通了就好，快回家吧，别让子明担心。我这就回去。贺子明我妈都在撒谎，我不过是睡了1个小时，孩子到底是怎么凭空消失的？唯一的断点是那家火锅店。几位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前几天来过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我们店每天客流量太大，记不清了。我上次来丢了一条很贵重的项链，我要查一下项链，监控不能随便看的。而且这几天我们店里没人捡到过项链。求求你了，那条项链对我真的太重要了，你帮我跟老板申请一下。行吧，我给你问问。怎么这监控里的我肚子也是平的？医院、影楼、火锅店，他居然全部动手脚了。贺子明到底布了多大的局？女士，您没事吧？视频里没看到您的项链，您是不是记错地方了？我要见你们老板。我们老板在后面忙，不见客。他不出来，我现在就打110，举报你们店偷客人东西，恶意篡改监控。我看你们这店还怎么开！老板，前台有人闹事，非要见您。这位女士，你找我干什么？在店里大呼小叫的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影响我做生意了。贺子明给了你多少钱？贺子明？谁啊？他给我钱干嘛？还装？你帮着他抹掉我怀孕的监控，连个刚出生的孩子都不放过，就不怕遭报应？你有病吧！我开个火锅店赚点辛苦钱，连你说的人是谁都不知道，怎么就帮人作恶了？老板，贺子明给了你多少封口费？我可以给你双倍，只要你告诉我监控到底怎么回事，我的孩子在哪？什么孩子不孩子的，我上哪知道去？你赶紧走，别在这发神经，影响我做生意。老板，你若非要包庇他，那我就只能报警了。不用你报，老子现在就打110，让警察把我的主机硬盘拆走拿去查，看看到底是抓我这个生意人，还是你这个寻衅滋事的疯子。怎么回事？他这么理直气壮要查硬盘，难道监控真的没问题？不行，不能让他报警，万一警察联系贺子明，我就全暴露了。哎，你干什么？抢劫啊！老板，我号桌锅底上错了。老板，你不承认也没用，他就是人证。什么人证？妹妹，你好好看看我。前几天我来吃饭，是不是挺着7个月的大肚子？是你亲手给我端了一碟零食，对不对？怎么又是你？我说了我没看到。你不要怕贺子明，他给了你多少钱，我给你双倍，只要你说句实话，证明我怀过病。小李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老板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压根不认识那个什么子明啊。你敢看着我的眼睛说你没看到？那天你明明见我怀孕，才特意给我拿的零食。大姐，你有完没完？我都说了没看见。等一下，你结婚了？我都结婚半年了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原来是这样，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你这枚戒指，结婚之后一直戴着吗？这可是我老公买的婚戒，自从结婚后，我连洗澡都没摘下来过。您先吃点零食垫垫肚子，免得饿坏了小家伙。谢谢。这位女士，您在说什么？我刚才一直在后厨，根本都没见过你。怎么可能没见过？这个就是你拿给我的。告诉我，今年是哪一年？现在到底是哪一年？你怎么了？现在是2026年啊！2026年，原来是2026年，怪不得监控里没有肚子。对不起，你们没撒谎，是我误会你们了。
贺子明把家里所有的电子设备都调慢了1年，怪不得医院引了火电的监控里，我肚子都是平的。原来我根本不是睡了1个小时，而是1年。可这1年里，我竟然能跟着贺子林去复查、去拍照、去吃火锅，我像个正常人一样生活。可我为什么一丝记忆都没有？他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老婆，你太累了，看着他，深呼吸。你没有怀孕，那只是你做的一场梦，忘掉那场梦。我没有怀孕，那只是我做的一场梦。服务员，点菜。他在这1年用催眠抹除了我怀孕的记忆，把我变成了一个任他摆布的提线木偶。贺子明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把我的孩子到底弄哪儿去了？老婆，我回来了，你在家吗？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我回来了，你在家吗？老公，你回来了。你去我书房干嘛？在家待着实在太无聊了，去你书房找几本书打发时间啊。只是找书？不然呢？你那破书房里难道还藏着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？在你面前，我哪有秘密？听妈说你今天回娘家了。他这是在试探我。你还说呢？要不是我今天无聊去看了妈，我都不知道你竟然背着我偷偷给妈和我弟塞了那么多钱。你老实交代，你哪来的100万？老婆，那是我上个月刚发的项目奖金，我这不是怕你操心家里吗？就直接拿给妈，全当是孝敬她老人家了。你别生气好不好？行吧，这次就算了。下次你要是再敢瞒着我干什么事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绝对不会有下次。老婆，你看，我特意去菜市场买了你最爱吃的黑鱼，给你赔罪。贺子明，你可真会演。上一世我就是被你这副24克好老公的样子骗得团团转，到死都不知道害我的人就是你。老公，我来帮你杀鱼。贺子明，无论你这条鱼有多狡猾，藏得有多深，我都要把你开膛破肚，拔出你所有见不得人的龌龊，让你血债血偿。老婆，小心别切到自己。知道啦，老公。老婆，喝杯牛奶，早点睡。好，谢谢老公。老婆，你乖乖睡觉，我去洗个澡。怪得我总喝完牛奶就昏昏沉沉，意识不受控制。他肯定在牛奶里给我下了催眠的药。没有手术疤痕，我一定是顺产。只要是在正规医院生的孩子，就一定会留下分娩档案，这就是贺子墨抹不掉的铁证。你好，麻烦帮我调取一下我本人去年1整年的就诊记录，还有分娩档案。好的，夏云女士是吧？您稍等。谢谢。喂，你那个疯老婆来医院查档案了。知道了，按 B 计划走。云云，你为什么这么不听话呢？夏女士，这是您去年的就诊记录，没查到您的分娩档案。我果然怀过孕，可是为什么只有产检记录，没有分娩记录？难道我不是在这家医院生的孩子？我的孩子到底去哪儿了？我妈整理的那些衣服肯定是我宝宝的，她一定知道孩子在哪儿。夏浩，你跑什么？心虚啊？是不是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怕我发现？我没有啊，你这怒气冲冲的，我还以为你要揍我呢。你来医院干什么？听妈说你交女朋友了，还怀孕5个月了。对对对，我就是陪她来产检的。夏浩，你最好没撒谎。你要是敢联合外人骗我，我饶不了你。老公，单子缴完费了，这位是……哎呀，老婆你来的正好，姐，你看，这就是我女朋友真怀孕了，我骗你干嘛呀？
她真怀孕了？难道那衣服真是给她的孩子准备的？好，算你没撒谎。那我问你另一件事，1年前我也怀孕，你记得吗？姐，你说什么啊？你什么时候怀过孕啊？姐夫说你最近精神不好，你是不是又犯病了？你还在撒谎！你自己看，这就诊记录上清清楚楚的写着我孕30周的产检记录，你还敢说我没怀过孕？我知道贺子明给了你们100万买房，但你别忘了那是我和他的夫妻共同财产，我只要起诉，1分不少都能追回来。到时候你这婚房没了，婚也别想结。告诉我，我的孩子到底去哪儿了？你别逼我了，他们不让我说。他们是谁？贺子明还有妈，是不是？那我在哪家医院生的孩子？他们把我的孩子藏在哪儿了？我真不知道，姐夫只说孩子他已经妥善处理了，给了妈一笔钱，警告我们不许对你透露半个字。这卡里有10万，你拿着。还有知道怀过孕的事，你敢对贺子明和妈透露半个字，我保证让你人财两空。姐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说。要是让他们知道我露了底，我也没好果子吃。宝宝，再等等妈妈，妈妈一定会找到你，把所有害我们的人全都送进地狱。姐夫，都按照你说的做了，他都知道了。月月，你快帮帮我！哟，这不是贺太太吗？怎么，失联整整1年，终于舍得从你那个绝世好劳公的温柔乡里爬出来了？月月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1年半前你微信告诉我贺子明不喜欢我，以后别联系了，然后把我全网拉黑。夏云，你现在来找我干嘛？我没有，我从来没发过那种信息。你还狡辩？月月，这真不是我发的，我被贺子明催眠了，他不仅控制了我，还抹掉了我整整1年的记忆。催眠，抹掉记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他骗我根本没怀过孕，说我是精神病。可是你看，这是我刚查到的产检记录，但是医院里只有产检记录，没有分娩记录。我的孩子不知道去哪儿了。月月，我现在谁也不敢信，我只能来找你。贺子明这个王八蛋，我当时就说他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一脸阴相，你非说他对你好，要跟他结婚。云云，你别怕，既然你来找我，这件事我管到底，我倒要看看他贺子明究竟在搞什么阴谋。喂，老王，帮我查个私人账户的流水。对，贺子明，我一会儿把信息发你。老王查到，在你预产期前2个月，贺子明往这个医院转过3笔钱，合计80万。你的分娩手术100%是在这家医院做的。走，去会会他们。查档案？哎呀，这真不巧，去年我们档案室线路老化，起了一场小火灾。去年的纸质档案啊，全烧没了，电脑硬盘也坏了。怎么可能这么巧？你们不会是干了什么龌龊事，做贼心虚吧？这位家属，请你说话放干净点，这是意外事件，我们院方也损失惨重啊。根据医疗机构病例管理规定，档案室失火必须向纪检委和消防局双重备案。我现在就打电话给消防大队调取你们的火灾出警记录。如果查不到，院长，非法隐匿销毁产妇档案，这可是要吊销医疗执照，进去踩缝纫机的。你确定要为了别人的一点封口费，把自己下半辈子搭进去？你少在这儿吓唬我！火灾备案、鉴定报告，我这里一应俱全。有本事你尽管去告。保安，把这2位寻衅滋事的女士给我请出去。他肯定被贺子明收买了。云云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找到证据。放心，档案能烧，人总不能也烧了吧？医院这么多人，我们总能撬开一张嘴。是他，就是他！王医生，下班了，聊聊。你是谁？我不认识你。王医生，那你认识我吗？1年前我在你们医院生了孩子，接产医生就是你。我们医院1年接生几百个孩子，
1年前的事儿我早忘了。去年4月，贺子明的私人账户向你转款50万，这笔钱能不能帮你好好想想？贺子明为什么给你转这笔钱？我的孩子生下来之后被你们弄到哪儿去了？我哪知道梅董事生过孩子？那钱是贺总借给我的，私人借贷。私人借贷？你觉得卫健委、医院纪检委和警察会信这套说辞？王医生，你儿子刚拿到悉尼大学的 offer， 学费1年几十万，只要这笔受贿案立案，你的医师执照当场吊销，你儿子恐怕也去不了澳洲了吧？别报案！我都说，你确实生了个女孩，但是生下来就被贺子明抱走了，给了我50万，让我抹掉你的分娩记录。证据呢？我要证据！这里面是你当年的手术签字底单，还有一支录音笔，是贺子明找我谈的时候我偷偷录的，我怕他事后反咬我。王医生，钱打给你了，记住，夏云从来没生过孩子。月月，有了贺子明和夏浩的录音，还有就诊记录，警察是不是就可以立刻立案抓人了？我们可以起诉他拐卖儿童罪。我们现在就去报警。喂，子明。老婆，在哪儿呢？天都黑了，怎么还没回家？在家附近逛了逛，散散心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想你了。对了，下周就是我们结婚2周年纪念日，我订了博悦酒店的宴会厅，把亲朋好友都请过来，热热闹闹庆祝一下，你觉得好不好？好啊，到时候我一定给你准备一份你这辈子都忘不了的特别礼物。是吗？那我可太期待了。早点回家，老婆，我给你炖了汤。到现在他还在跟我演24孝好老公，那我就成全他。你改主意了，不报警了？他不是喜欢立深情社吗？正好，我就在这场周年宴上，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这些证据狠狠砸在他脸上。我看他在众目睽睽之下交不交出我的孩子。妈，他拿到东西了。那怎么办啊，子明？他要是闹起来，实在不行，就只能在周年庆上当众告诉他真相，希望他能承受得住。老婆，你终于来了，大家都在等你呢。林月也来了，快请坐。感谢大家来参加我和云云的结婚2周年纪念日。这2年有云云陪伴在我身边，是我人生中最幸福的日子。老婆，一路走来，感谢有你。老婆，2周年快乐！这是我特意拍卖会上为你拍下的永恒之星，希望我们的婚姻也能像它一样永恒。贺总真是太浪漫了，到了现在还在装你的深情人设，贺子明，你这副虚伪的面孔真让我恶心。谢谢老公，我也有一份特别的礼物送给你，是我亲手准备的。哦，是什么？老婆，我前2天去了趟医院，医生说我怀孕了。真的？老婆你有了？但不是现在，而是1年前。这份就诊记录清晰的显示我在1年前就怀孕了，为什么我什么都不记得？贺子明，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要把我们的孩子弄哪儿去了？云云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为什么非要在今天大庭广众之下揭开这道伤疤？伤疤？贺子明，你隐瞒我怀孕的事实，偷走我的孩子，还敢说是伤疤？今天这么多亲朋好友都在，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把我孩子弄哪儿去了？老婆，难道你真的忘了吗？1年前，你怀孕7个月的时候，不小心在楼梯上摔了一跤，孩子流产了。你放屁！我明明已经把孩子生下来了。你看，这是你当时的临产手术单。贺子明，事到如今，你居然还拿一张伪造的流产记录来骗我！不好意思，让你失望了，我有证据。我真不知道，姐夫只说孩子他已经妥善处理了，给了妈一笔钱，警告我们不许对你透露半个字。你确实生了个女孩，但是生下来就被贺子明抱走了，给了我50万，让我抹掉你的分娩记录。我去，夏云还真生过孩子，贺子明把孩子抱走了，他可是孩子的亲生父亲，连亲弟弟和医生都这么说，难道真有什么不可告人的阴谋？贺子明，现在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这2年，你在我面前装作一个无可挑剔的完美丈夫，但是却联合外人偷走我们的孩子，甚至想方设法让我忘记怀过孕的事实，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好吧，老婆，刚才是我撒谎了。其实，孩子不是7个月流产的，
你确实10月怀胎把他生下来，可那个孩子因为先天不足，生下来不到2个小时就夭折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在骗我！老婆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知道你接受不了，但不信你问妈和耗子。明明，子明说的都是真的，那孩子先天不足，生下来没多久就没气儿了呀。是啊，姐夫是怕你伤心过度，这才不让我们告诉你真相。你撒谎！录音里你明明说的是孩子被他处理了。那毕竟是你们的亲生骨肉，姐夫痛心疾首，亲自去给那个可怜的孩子买了块墓地。什么？老婆，这个是我们宝宝墓地的照片。你之前说过，如果是女宝宝，就叫贺雨安。死了，我的孩子死了！不可能，你只是安置夭折的孩子，但你为什么要给王医生50万，让他抹掉我的分娩记录？是啊，这种事还用收买医生吗？各位，我老婆知道孩子夭折之后，你们知道她有多痛苦吗？她的精神一度处于崩溃的状态，想要寻短见。我为了不让她再受刺激，这才拜托医生对她生产的事情保密。老婆，骗你的是我不对。真好，夏云也太不知好歹了，居然还这么怀疑这么好的老公。老婆，你是不是睡懵了？你又没怀孕，哪来的孩子？所有的电子设备都调慢了1年。你没有怀孕，那只是你做的一场梦，忘掉那场梦。我没有怀孕，那只是我做的一场梦。不对，如果只是怕我伤心这么简单，这1年你为什么要对我进行深度催眠，让我忘记这1年中所有的事情？为什么让我不断吃精神类的药物？为什么把家里所有的电子设备日历全部调慢了1年？这根本不是为了我好，而是贺子明为了掩盖真相，针对我布下的一个巨大的阴谋。调慢时间，这什么意思？还对老婆催眠，这也太邪乎了吧！大家看看我手机上的系统日期，被他调到了2025年。他一直让我以为我还活在去年。还有这个药是我在家里翻出来的，他每天都会把这个药加进牛奶里让我喝下去。我已经拿去给医生化验过，医生这是神经性药物，长期服用会产生严重的幻觉和记忆错乱。最可怕的是，我跟他结婚2年，竟然一直不知道他除了是公司总经理，还考取了高级心理咨询师证书。这1年，他就是用催眠手法配合置换药物，让我以为活在去年，对我怀孕生子的事矢口否认，偷走也被他收买，联手给我制造了一个楚门的世界。天哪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身边所有人都在骗他。3个联手给我编造了这么大一个阴谋，到底把我的孩子弄到哪儿去了？老婆，你真的误会了，根本没有什么阴谋，我们真的只是单纯的怕你伤心啊。不说没关系，我已经报警了，我相信警察一定会查出真相，找到我的孩子。贺子明是吧？我们接到夏薇女士报案，怀疑你涉嫌非法拘禁和拐卖儿童，现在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警察同志，误会都是误会啊！我女婿是个大好人，他没有拐卖孩子，是我女儿疯了。妈，哎，子明，既然已经闹到这个份上，你就对大家说实话吧。其实我太太夏云患有严重的重度精神分裂症。你胡说！大家不要相信他的话，他在撒谎。我自己的状态很好，我没有任何疾病。老婆，精神病的患者从来都不会承认自己有病。警察同志，这是我太太的诊断证明，上面清晰的写着，她患有重度创伤后应激性精神分裂，确诊时间是去年的5月。警察同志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没病。你说你没病，可有什么证据？警察同志，我能证明，我和云云认识10几年，她一直都很正常，没有任何精神病症状。贺子明的这份诊断书一定是伪造的。你说的对，云云以前确实一直很正常，但是自从失去孩子之后，她陷入了极度的自责，硬生把自己给逼疯了。但是据我了解，云云根本不是那么脆弱的人。是，但其实孩子根本不是什么先天不足死亡的，而是因为云云在临春前不听我的话，在家安胎，背着我偷偷跑出去玩。老公，我都在家闷了几个月了，带我出去透透气嘛。不行，老婆，你现在肚子太大了，医生说要小心安胎。乖，等生完宝宝，我带你环游世界。那好吧。由于车祸劫后孩子生下就死了，因为极度自责，
他四处闹着要找孩子，甚至严重到拿刀自残，说要把命赔给孩子。我带纸巾过去临找，他受到的伤害。我把时钟调慢，给你吃的那些药，全都是治疗精神控制自残的药。原来是这样，贺总真是太不容易了。摊上这么个疯的老婆，不仅没抛弃他，还费尽心思给他治病，真是绝世好男人啊！车祸，是我害死了孩子，我是精神病。贺子明，这都是你的一面之词，谁知道这是不是你为了掩盖你的罪行故意编造的谎言？林月，我知道你关心云云，但我怎么可能拿这种事情开玩笑？警察同志，你们看，这是云云车祸后在医院抢救的照片。还有这张是我在心理咨询室向专家求助时的照片。老婆，看着我，是你非要跑出去玩，出了车祸，弄掉了孩子，然后你受不了打击，发疯了。这一切，难道你真的全都忘了吗？孩子呢？我的孩子呢？老婆，车正好撞到你的肚子，孩子没抢救过来。不可能！你在骗我！我的孩子在肚子里已经那么大了，他怎么可能离开我？你在骗我，对不对？宝宝，你原来在这儿，妈妈来了，妈妈带你回家。你干什么？把孩子还给我！宝宝乖，妈妈在。夏女士失去孩子，加上极度的自责，导致了严重的精神分裂。我建议您可以通过催眠和药物，帮助她忘记这段不开心的记忆，这或许是目前唯一能让她活下去的办法。云云，你怎么了？月月，我是精神病，是我害死了宝宝，我怎么能害死宝宝？我是个罪人，我该死！云云，你别这样，你清醒一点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既然事情已经清楚了，属于精神疾病发作，报案就撤销了。家属看好病人，我们先走了。好的，谢谢警察同志。又给你们添麻烦，子明啊，真是辛苦了。要我看，你还是尽快送他去精神病院接受封闭治疗吧，留在家里太危险了。我舍不得让云云去那种冷冰冰的地方，没关系，不管多难，我都会亲自照顾好她。子明对我家莹莹那简直是没得说，打着灯笼都找不着这么好的女婿。林月，莹莹需要休息，我先带她回家了。老婆，来，把药吃了。老婆，其实今天在回来的路上，我看到路边有个女人抱着一个婴儿，那个宝宝的眼睛长得真像你。如果我们的孩子没出那场车祸，现在也该会叫爸爸妈妈了吧？可惜他连这个世界都没看清，就浑身是血的走了。别说了，求求你别说了！老婆，别胡思乱想，等我们老死了，在下面一定还会看到我们的宝宝的，到时候他还会叫我们爸爸妈妈。这是医生给你新开的重度安眠药，但是你记住，每次只能吃1颗，你千万不能多吃。更不能想不开把这一整瓶都吞下去，知道吗？吃下去就能看到宝宝，就能看到宝宝。贺子明现场拿出那么多证据，好像早就准备好了一样。不对劲，如果真的出了那么严重的车祸，为什么当时没有任何新闻报道？为什么贺子明连一张交警的事故证明书都没拿出来？还有云云身上没有一点车祸留下的伤痕。林律师，我查了去年5月份全市的交通事故记录，特别是你说的那个路段。怎么样？有夏晴的名字吗？没有，那几天那个路段连一起轻微的刮擦事故都没有发生过。没有车祸，贺子明在撒谎，他从头到尾都在撒谎。吃吧，乖乖吃下去，你就能彻底解脱了。喂，你那边计划进行的怎么样了？一切顺利，现在就等他自杀，5000万保险金到账，这一切就能结束了。对了，白白怎么样？原来他筹谋这一切是为了我5000万的保险金。怪不得刚才故意用话激我，
诱导我自杀。老婆，别胡思乱想，等我们老死了，在下面一定还会看到我们的宝宝的，到时候他还会叫我们爸爸妈妈。这是医生给你新开的重度安眠药，但是你记住，每次只能吃1颗，你千万不能多吃，更不能想不开把这一整瓶都吞下去，知道吗？他这字字句句是在暗示我自杀，为什么？老公，怎么刚结婚就突然要给我买这么大额的保险？傻瓜，我是为了保障你的未来啊！万一以后你生病了或者出什么意外，至少还有这份保障。我要你一辈子都平平安安的。从我们结婚的第2天起，他就为我设下了一个死局。现在正好是结婚2周年，他已经迫不及待要杀我套算了。但我的孩子在哪儿？我的车祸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大家都以为我是精神病，手机也被他拿走了。我必须想办法联系上月月。夏雨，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让开！让开！坏人，把宝宝还给我！老婆，你怎么了？花怎么掉地上了？老公，有坏人！刚才有坏人要抢我的宝宝，我拿花盆砸他。老公，你快把坏人打跑！老婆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你干什么？你是坏蛋！你抢了我的宝宝！打死你这个坏蛋！还我宝宝！还我宝宝！贺子明，你这个畜生，我一定会将你碎尸万段！乖，看着他，看着这块表，你的眼皮越来越沉重。现在告诉我，你刚才到底在干什么？你是不是什么都知道了？我什么都知道了。你都知道什么了？我知道你在骗我。你骗云云没有宝宝，但宝宝已经被我害死了。宝宝，原来是真疯了，我还以为他发现了什么。乖，好好睡一觉，梦里你就能见到宝宝了。手机被拿走了，贺子明也不会让我出去，我必须想办联系月月。家里还有什么能上网？快点！疯婆子！贺子明为了5000万保险金，要逼疯我，诱导我自杀，所以我偷偷溜出去玩，孩子出车祸死亡，大概率都是他编造的。我的孩子还活着。他之所以用怀表催眠我，控制我整整1年，是因为保险日期不到，
即便我提前死了，他也拿不到全额赔偿。等等，如果是这样，那我突然清醒，看到那顶帽子发疯一样四处找孩子，难道也都在他的计划之内？把这些东西全都扔出去，一件都不留。这个也帮我扔了。等等，老板，不扔了吗？不扔了。要是一点痕迹都不留，他又怎么会彻底疯掉呢？贺子明撒谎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保险金？为了5000万，想让云云自杀？贺子明，你这个畜生！老王是我，继续帮我查贺子明的行踪，他每天去哪儿见什么人，甚至去了哪个垃圾桶扔垃圾，一个点都不要给我放过。贺子明，我倒要看看你这张人皮底下到底藏了多少条尾巴。宝宝乖，睡觉觉。他为了看着我，连门都不出。不行，我必须想办法制造混乱，让外面的人进来，才能联系上月月。小云，你在干什么？哦，宝宝快看，好不好玩？喂，家政公司吗？立刻派个保洁过来。进来吧，把这屋里，特别是客厅和厨房，彻底收拾一遍。好的，先生。嘿嘿，你看我的宝宝长得好看吗？我能用一下你的手机打个电话吗？月月，听我说，车祸是假的，而且他在和你结婚前还有过一段婚姻，他前妻叫刘雅文。刘雅文？刘雅文？肚子这么尖，8成是个大胖小子。刘雅文就是医院妇产科的护士，难道这个局是他们联手设下的？为什么？就为了要我的保险金？他们有个儿子，今年6岁，得了白血病，需要换骨髓，但是这么多年都没配型成功。而且我还查到，刘雅文由于身体原因，已经无法再生育了。云云，我怀疑贺子明跟你结婚生孩子，根本不是因为爱你，他从一开始就是要把你的孩子当成救他儿子的活体骨髓供月。原来一切的假的，我和宝宝在他的眼里，只是救他们儿子的工具。在里面干什么呢？把宝宝还给我！你是个坏人，你抢我的宝宝！先生，我只是想换一下枕套，你太太怎么突然发疯了？起来，疯够了没有？雅文，怎么了？什么？白白突然高烧吐血了？好，我马上到医院。今天不用打扫了，赶紧走。吃了药，给我老实睡觉。月月，跟上他。今天我不仅要找到我的孩子，还要让他们血债血偿。子明，小宝的病真的不能再拖了。医生说，如果再不换骨髓，他连这个月都撑不过去了。我知道，宫体不是早就准备好了吗？夏云生的那个丫头配型全相合，各项指标都很健康，就是为白白量身定做的。健康有什么用？国内的医院我都问遍了，根本没人敢给刚满1岁的婴儿抽骨髓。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啊？慌什么？我早就联系好了东南亚的私人医院，只要钱给够，别说1岁婴儿抽骨髓，就算是摘器官，他们眼睛都不会眨一下，没人管，也没人查。那个保险金到底什么时候能拿到？来得及吗？再给我2天时间。保险已经过了2年，只要夏音一死，
5000万的意外险赔偿金就能立马到账。等拿到钱，带伯伯出国做完手术，那个丫头也没用了，到时候随便制造一场意外，一了百了。我们一家3口拿着钱，在国外过安稳日子，谁也查不到我们头上。他们简直不是人！我的宝宝才1岁，他们不仅要给他抽骨髓，还要杀了他！他们是畜生，我要杀了他们！云云，你冷静点，你现在冲进去就会打草惊蛇。贺子明一旦发现你知道了真相，肯定会用孩子威胁你，到时候我们就被动了。你说的对，现在当务之急是在2天之内找到孩子被藏的地方。为了保证宝宝能顺利捐献骨髓，贺子萌不会亏待他，肯定找了专人照顾。而且藏在了一个他认为绝对安全的地方。他在本市没什么亲戚，会不会是藏在了刘雅文家？我已经派人蹲守过了，孩子不在刘雅文家。孩子不在那儿，那还能在哪儿？我差点忘了，我妈还有夏浩这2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从一开始就是贺子明的帮凶，他们一定知道孩子被藏在了哪里。他们早就被贺子明收买了，能告诉你实话吗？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我要让这2个背叛我的人孩子下落一字一句给我吐出来。夏雨，你他妈疯了！你把门把手砸了，我们怎么出去？今天谁也别想出去，我只问一遍，贺子明把我的孩子藏在哪儿了？你说什么呢？你的孩子早就出车祸死了。你没疯。夏雨，你赶紧滚，否则我现在就给姐夫打电话，让他把你关进精神病院。要给贺子明通风报信？好啊。打吧，看看贺子明能不能在3分钟之内飞过来救你们的命。夏雨，你他妈疯了！你身上绑的是什么？你们现在只有2分半钟，要么告诉我孩子在哪儿，要么我们一起被炸成肉泥。毕竟我们是一家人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一起上路，不是吗？开门！有没有人啊？开门！别费劲了，今天这扇门谁也出不去。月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炸弹炸了，你自己也会死的。死，我已经死过1次了。为母则刚，妈妈，这个道理你不是比我更清楚？你可以为了你最宝贝的儿子，把你的亲生女儿逼上绝路，那我也随了你。我也可以为了我的宝贝女儿，拉着我的亲妈和亲弟弟一起下地狱。妈，他真的疯了，快告诉他呀，不然我们都要死了。在西郊的蓝水湾别墅区3栋。假的，你们果然惜命。我还没救出我的孩子，怎么可能舍得跟你们这2个人渣一起去死？夏雨，你敢骗老子！我弄死你！儿子，你没事吧？干什么？你这个贱人！放开我！我今天不杀你们，是怕你们弄脏了我的重生之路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与你们再无半点瓜葛，你们就在这儿好好等着，等警察上门清算你们的罪恶。月月，西郊蓝水湾别墅区3栋，你去救孩子，我回公寓找贺子明索命。夏浩和这死老太婆怎么回事？电话怎么一直打不通？不行，不能再等了，今晚必须把夏云解决掉。云云，你不是想找宝宝吗？宝宝在哪儿？我要找宝宝。我刚才听到宝宝在外面哭呢。走，老公带你去找宝宝，好不好？好耶，去找宝宝喽！贺子明，你终于迫不及待的要送我上路了，只可惜你不知道，你现在牵着的是找你索命的恶鬼，今晚该下地狱的是你。宝宝呢？我的宝宝在哪儿？宝宝就在下面，你往下看，一眼就能看到了。
宝宝，你在哪儿啊？妈妈找不到你。跳下去吧，跳下去，你就能见到你的孩子了。跳下去，你就解脱了。原来我前世根本不是失足坠楼，是他用催眠术操控我，逼我跳楼的。跳下去吧，跳下去，你就能见到孩子。跳下去，你就解脱了。怎么回事？贺子明，你真以为我还会像以前那么蠢，任你摆布吗？你没疯，疯的是你这个畜生！你竟然想用我的孩子去救你和刘雅媛的儿子，你做梦！你都知道了，夏云，那别怪我狠心，要怪就怪你太蠢了。你放心去死吧，你死了，你那5000万保险金就是我的了。看在这5000万的份上，我会每年给你烧纸的。给我去死！不许动！贺子明，放开人质！别过来！都给我退后！把枪放下！不然我拉着他一起跳下去，同归于尽！毁了，全毁了！夏云，我活不成，你也别想活，跟我一起下地狱！该下地狱的只有你！不！云云，没事了，都结束了。他是咎由自取，死有余辜。云云，嫁给我，我会一辈子对你好。曾经我以为嫁给了爱情，到头来却是一场精心设计的坟墓。上一世，这里是我的终点。这一世，我亲手把作恶的人送进了他们自己挖的坟墓。警察同志，这里有贺子明亲口承认诈借宝金，以及和刘雅文联手谋害我和孩子的全部罪证。夏女士，你受苦了，请放心，证据确凿，我们绝不会放过任何一个践踏法律的恶人。月月，你们找到我的宝宝了吗？找到了，警察已经把他救出来了，现在就在医院做检查，非常健康。走，我带你去找他。宝宝，妈妈的宝宝。云云，你看，宝宝认识你，知道你是他的妈妈。对不起，宝宝，妈妈来晚了。妈妈终于找到你了，妈妈再也不会弄丢你了。夏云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想害你，我只是想救我的儿子。医生说他不换不换就活不成了，你应该能理解我的良苦用心啊！求求你出具谅解书，不要起诉我，我儿子不能没有妈妈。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但你所谓的母爱，是建立在掠夺和杀戮上的。你用我和我女儿的2条命去换你儿子的命，等他长大，知道自己身上背着2条人命，他是会感激你的良苦胸臆，还是会痛恨你让他陷入痛苦和挣扎？刘雅文，真正的母爱是保护，不是作恶。任何人都不该沦为你自私的牺牲品，带着你的罪恶去监狱里慢慢赎罪吧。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们。夏女士，您放心，这套房子我挂在网站上了，保证以最快的速度帮您卖出去。辛苦了。另外，卖房的钱下来后，我想再买一套大平层，位置没有太高要求，但一定要有超大的落地窗。我要我的家每天都能照进最温暖的太阳。没问题，我马上为您筛选，到时候把资料发给您。谢谢。都处理好了，彻底跟那个鬼地方说拜拜了。都结束了。对了，刚才警局来电话，你妈和你弟作为贺子明的帮凶，涉嫌敲诈勒索和包庇罪，证据确凿，没个几年是出不来了。每个人都该为自己的贪婪付出代价。宝宝，坏人都被抓走了，妈妈以后带你住有大落地窗的房子，过最好最自由的生活。妈妈，月月，你听到了吗？他叫我妈妈了，他叫我妈妈了。听到了，听到了，我干孙女最聪明了。走，干妈妈今天高兴，带你俩兜风去。地狱的烈火没有将我毁毁，反而让我淬火重生。从今往后，我的世界没有黑暗，只有阳光。向幸福出发喽！